盤近日銷情熾熱，今年首個出擊的港島區大型新盤海盈山，既位於港鐵黃竹坑站上蓋，同時坐落在新進豪宅區港島南岸之上，難怪備受市場注目。港島區向來地少人多，更缺乏港鐵上蓋大盤，所以港島南岸這個位於南區港鐵黃竹坑站的大型發展項目一推出，就已經吸引了不少城中名人富豪垂青。政府早於2020年提出躍動港島南計劃，將南區打造成為集居住、工作、旅遊和娛樂的活力社區，當中黃竹坑已經轉型為商貿區，吸引了不少跨國企業和文藝產業進駐，大大提升這一區的住屋需求和吸引力，發展潛力更加不容忽視。新盤海盈山屬於港鐵黃竹坑站港島南岸第四期項目，由嘉里、信和和太古地產合作發展，全盤分兩期，兩棟大樓一共提供800伙，户型包括一房至到四房以及特色户，實用面積351至到2291平方尺，主打兩房和三房，單位以望一帶開陽山景為主，即刻睇睇示範單位。海盈山作为港铁黄竹坑站上盖住宅项目，出入自然快人一步。由黄竹坑站上车，两个站直达金钟，落中环只是需要13分钟，而去高铁西九龙站亦都是半个钟左右。另外在楼盘附近的景孝道和香叶道一带，沿线亦有多条巴士和小巴路线来往港九多处地方。如果揸车前往香港仔隧道口，亦都只系5分钟。交通畅顺嘅时候，经红磡海底隧道过海去九龙，都只系10分钟左右。海盈山住客嘅日常生活亦相当方便。港岛南岸自设楼高5层、占地51万平方尺嘅商场 The Southside， 多达150间商户，食玩买自然任君选择。仲想多啲选择？搭港铁一两个站就去到利东同海怡半岛，又或者揸车5至10分钟前往数码港商场同埋香港仔中心一带又得。而黄竹坑以至香港仔一带，向来更系广东南区嘅美食天堂，邻近避风塘，有唔少海鲜同埋水上人美食，令人大快朵颐。至于假日休闲活动，仲多到数唔晒。海盈山贴近南朗山行山径，郊游远足可以话随手可得。楼盘同时邻近多个全港最佳海滩，只系15至30分钟车程就去到浅水湾同埋赤柱等泳滩。南区好山好水，今年4月初发展局更交代跃动港岛南计划最新进展，当中黄竹坑绿色连线的工程已经展开。连接港铁黄竹坑站和香港仔郊野公园的一系列休憩处和行人改善设施，完工后市民前往郊游更为方便，而
而深水灣和大樹灣會建造碼頭，加強海洋公園和其他景點的連接，以及開拓南區海上旅遊。另外，活化香港仔魚類市場，亦預料明年完成技術可行研究。不單止上山下海，海盈山附近仲有多間星級會所，例如深灣遊艇會以及香港鄉村俱樂部等名人聚集的消閒娛樂場所。至於家長關心的校網，海盈山鄰近多間星級名校，包括新加坡國際學校、香港加拿大國際學校以及聖保羅男女書院附屬小學等等。東望財經記者李慧珊報導。